关注爱好科技，获取最强力。我是蒋振林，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一台华为 Mate 20的维修案例啊。那这个机器呢，客人反映说是手机主板进水啊，然后他的需求是主要是要手机内部的数据啊，就这样，然后没有别的信息了。那既然是不开机又是进水的，那我们先拆机看一下情况。打开后盖呢，我们可以明显看到这边有一个标啊，上面写着20年8月24号，那应该是之前拿去修过了。主板拆出来以后呢，发现电源这个部分呢还是挺干净的啊，并没有什么明显的水渍。然后呢，翻到背面呢就有点严重了啊，这个位置应该是被清理过的，像充电芯片，然后呢显示、闪光灯、音频下面应该都是辐射比较严重。来，我们侧过来看一下啊，放大。里面都变色了，是吧？那既然他们已经清理过了，那我们就先夹电啊，看一下电流情况吧。夹电有漏电啊，漏电100多。那客人说是要资料，我们等一下开机看能不能开机啊，说不定能开机就直接导资料的话也是可以的。可能不显示啊，我们先试一下开机吧。这个电流还会上来啊！大电流啊！再来一下，看到吗？开机有1安多，然后松掉归零，那么肯定负载还是有短路的。那我们先把夹电漏电修好吧，可能是有共性哈。那我们热成像仪照一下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啊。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位置发烫是吧？44度啊。这个位置呢是一个充电芯片啊，快充的充电芯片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芯片拿掉啊，把下面给它清干净啊，或者是更换一个，因为它下面肯定是有不拉不拉的东西啊。风枪啊，温度500度，我这个是520啊，我这个温度可以调600。哇嘞去！下面确实是啊，所以手机进水了以后呢，有的时候简单的清理啊是不能解决问题的，是吧？必须要摘掉这些腐蚀的芯片。我们脱干净看一下。好 ，OK， 刷牙干净。这边都有点烧糊了，不过这个点即使断掉也没什么关系啊，因为你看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线都是连在一起的，是吧？少一点也没事，但是你刮出来它也会很亮。OK， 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它这个充电芯片也拿下来啊，这个普通的充电芯片。因为下面应该也有腐蚀的。我去，这是怎么了？看到吗？这下面啥情况？翻身还有清理啊。好 ，OK， 刷一下干净。这样就很干净漂亮了啊。这边上还有点大，再给它拖一下。OK。然后呢，我们先找一个料板吧，给它拆2个芯片装进去啊。好了，接下来呢就是灵魂时刻了啊。希望OK。
这是桂虾味。好，放一边啊，还有一颗。好，然后主板拿过来，准备装了啊。好，先放点汗油。OK， 好，下一颗啊，这个转过来，放点汗油。OK。那我们再夹电啊，看能不能开机。它这个应该可能还会有点漏电，别的地方还有一些，因为音频下面还有一个罩子，我们要剪了才可以去清理啊。我们先确定能不能开机先。如果能开机有资料了，这个才是最重要的，是吧？果然啊，还有30多的漏电啊，先不管它，我们先开机试下。上来了啊，大 ，OK， 电流是可以上来的啊，但是这边呢要提醒一下有维修的朋友们，像这个华为的好多机器啊，就是 Mate 20 Pro、Mate 30 Pro 这些机器，如果不是原装的电池的话呢，是开不起来的。就是你换一个电池也是开不起来的，就你装上去以后，它一直会定在 logo， 然后过大概3到5分钟，然后就黑掉。你再开机就这样一直这个状态啊，所以这个可能不能，目前啊也有一些可以，有一些机器是不能换电池的，所以我们夹电呢只能看到开机的电流，但不能进系统，所以我们准备要拿它的这个框来试一下，看能不能开机。哎，可以了啊。看下密码。那这个机器呢，原来是没有电的啊，然后我们充了一会电，快充也是有，目前的功率呢是15瓦左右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把客人的资料先备份到电脑上，然后呢要跟他沟通一下，看是要完全修好，因为它这个屏呢也是碎的，是吧？要全部弄好，还是说只要资料，是吧？以防万一，那万一发回去的时候路上啊，毕竟进水的机器，这个有点不确定因素，万一再出一点什么问题，是吧？又发来发去比较麻烦，所以我们会先给它备份一下，然后呢再给它发回去。那目前还不知道它是怎么样啊，我们先跟客户沟通。那本期视频呢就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